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教大家點樣修理 Lenovo ThinkPad 嘅主板問題。首先，確保你有足夠嘅工具，包括螺絲批、撬棒同埋防靜電手套。當然，記得先將電腦關掉，並拆除所有連接線。第一步，拆除電池同埋底殼。打開電腦底部嘅螺絲，輕輕撬起底殼，小心唔好損壞卡扣。第二步，檢查主板，尋找可疑嘅元件，例如燒毀或者鼓起嘅電容。如果你揾到問題，記得可以透過我哋提供嘅免費診斷服務，幫你更詳細檢查問題。第三步，拆卸有問題嘅元件。如果你需要更換任何部件，記得用合適嘅工具輕輕取出，並準備好新部件。第四步，重新安裝新部件，確保所有元件都正確安裝，然後將底殼放回去，鎖好螺絲。最後，安裝好電池，連接好所有線，開機測試一下。如果一切正常，你嘅 ThinkPad 就成功修好啦。如果遇到困難，記得可以聯絡我哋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修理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